各位朋友大家好，很高兴呢、今天又有机会和大家通过这个视频一起来探讨问题，交流意见。在我前两期的视频当中啊，我曾经提到了两个观点。第一个观点呢，就是中共间谍头子向新他的真实的身份，他是我提出他是中共十大元帅之一叶剑英的私生子。第二个观点呢，就是向新这一次在台湾被扣留，并不是因为他不小心在执行任务过程当中失手了，而是有计划的、有预谋的要去向台湾更主要的是向五眼联盟去投诚。那这两个观点呢，我提出来以后，经过我的一番分析得到了很多很多网友的这个支持和赞同，当然呢也有不同的意见。那这两天呢，大家在讨论这个问题，讨论向新的这个身份问题讨论的特别的多。那大家有一个共识，就是向新肯定是叶剑英家族的人，这个共识大家都有，这个共识非常的强烈，以至于叶家的第三代叫叶静子，他都不得不出来来做一个声明。他在他的这个微博里面呢，连发了三条帖子都是说这个人我们家里面的人从来不认识，这个人不是叶家的人这种高调出来否认这种社会上的这种传闻的传言的，这在中共的这些大家族里面呢，还算是第一次。他们一般呢处理传言的手法是不是默不作声，让他默默的让他过去，这么高调的出来，那第一个有可能是说明他们已经感觉到了压力，第二个呢有可能是说明呢这正好说到点子上面了正好打到了痛处，以至于他们不得不出来进行一下回应，这样呢也就说明这是此地无银三百两，欲盖弥彰，正好就坐实了这个向新跟叶家是有特别特别紧密的关系的。当然到底是什么关系呢？那我提出的说他是这个花帅的私生子，那么还有另外一种很多人主张的一种观点，就是这个向新他是叶剑英的二女儿，叫做叶向真，和一个钢琴家刘思坤，他们两个人生的儿子。像叶向真和这个刘思坤呢，他们是在60年代结婚结婚了之后大概是在63年64年，也就是向新出生的那个左前后有一个儿子，叫做小名叫做毛毛。那后来呢就大家都不知道这个人呢到底是怎么被安排的，他现在呢是隐姓埋名了。那么很多人就认为这个向新就是那个毛毛关于这个观点呢，我在上两期的视频当中也已经提出过一些反驳。那么今天呢，我还是提出一些新的证据，还是坚持我原来的观点，绝对这个向新不是叶向真的儿子我视频出来之后还得到了中共的体制内的一些人的一些反响。那广东呢，体制内的有一个高官，他通过他的在北美的一个朋友给我传递来一个消息，说我这个说的是对的，说的是对的。因为他呢大概在二三十年之前，他说他见过这个毛毛这个毛毛呢跟现在的这个叶向新这个向新呢长得完全不像，所以说他说我的这个说法是对的，向新肯定不是叶向真的儿子。那么这一点可以肯定，但是呢体制内传出来的消息我们也不能够全信，只能呢拿它作为参考。那我从另外三个方面来追加分析一下，为什么说向新不可能是叶向真的儿子。那第一个方面呢，就是从遗传学的角度来分析一下。见过叶向真的人都说他是一个瘦高个子，在女性里面呢算是个子比较高的。而见过这个刘思坤或者见过他照片的人，大家都知道这个人呢他可是非常高非常帅的一个人。他跟习近平站在一起的时候，习近平矮他半个头，习近平本人个子已经不小了，他还要比习近平高出很多，就是说明这个人他呢这个年轻的时候那是又高又帅，那现在呢个子也不矮。那他和向真两个人结合生出来的儿子，从遗传的角度来讲，那个子一定是很高的。但是我们去看一看这个向新，他并不是高个子，他只是个普通的中等个子，而且他的长相既不像刘思坤也不像向新，所以从遗传学的角度来讲，他基本上不可能是像叶向真的儿子，所以排除这种可能。那从概率的角度来讲，概率学那个时候在63年64年之间，叶向真那只可能生一个儿子，而叶剑英呢他就可能生很多很多的儿子。因为在那个时代
是叶剑英最得意的时代啊，也是他呀最空闲的时代。他呢知道在老毛还在的时候啊，你是不用跟他去争权夺利的，他争不过。所以说呢，他那个时候对于权力介入的并不是太多，而是啊纵情声色。他那个时候就是一台播种机，所以播出了很多的种子。所以他是。是他儿子的这种机会啊，向心是他儿子的这种机会，是啊，是这个叶向真的儿子的机会，那应当是10:1，甚至20:1，甚至是30:1。所以从概率的角度来讲，他更有可能是叶剑英的儿子。那么从政治学的角度来讲呢，那就啊，他更不可能是红三代了，因为红三代跟红二代之间呢有一个巨大的不同，那他们的行为方式、他们的职业生涯啊、生活方式有巨大的不同。红二代他们呢，一般的要不就是从商，要不就是从政。当然，这个从政是广义的啊，党政军只要他们进入任何一个行业啊，包括间谍这个行业也算是啊军事组织之一啊，都是啊从政。红二代的人啊，基本上一部分是从政的，另外一部分人是从商的啊，一部分人呢是捞权，一部分人呢是捞权，而这两部分呢是相辅相成的。但是红三代就完全不一样了，红三代啊，他们是放飞自我了，他们按照自己喜欢的这个方式去生活啊，很多很多红三代的人基本上都有啊海外的身份。为什么呢？因为红一代和红二代早就给他们安排好了，到红二代这过去这几十年之间呢，他们已经啊把权都捞够了，把钱都捞足了，而他们也知道这个体制啊不可能一直这么持续下去，很快啊就要垮掉。大家知道89年的时候，邓小平都说过，我们杀20万人，保20年太平。他就只做了20年的计划，所以说那个时候从89年那个时候开始，大批的这些红一代呀、红二代，他们就把他们的子女往海外输送，包括习近平家族的啊。那么这一批人呢，到了海外之后，接受了这些西方的教育，接受了西方的生活方式，他们呢绝对不可能再回到中国体制内去搞那些啊，去这个当那种官，他们已经受不了这个约束了，而且呢。因为他们有足够的金钱可以供他们呢生活几辈子，甚至供他们呢这个挥霍几辈子都用不完的钱，所以说钱和权对他们来讲都已经没有吸引力了。所以很多红三代人呢，他们要不就是搞专业的工作，要不就是当艺术家，要不就是啊花天酒地专门花钱。所以这是红三代的一个特征。红三代他们呢不会进入党政军或者是间谍系统，也不会去正儿八经的去从商。而大家去看一看这个叶向心啊，向心他现在做的什么工作呢？那可是刀口舔血的工作啊。虽然在香港是相对的安全啊，做间谍相对安全，但是也是啊跟这个红三代其他的人相比啊，那也是啊冒着极大的危险的。所以说叶向真他如果自己有儿子的话，他绝对不会让他去做向心现在的这个工作。说起了叶家呢，我今天再多说两句，向大家介绍一下叶向真和他母亲吴伯。吴伯呢可不是普通人啊，他当时啊是中共的一个大特务，他是在中共南方局做周恩来机要秘书的。周恩来是什么人呢？周恩来就是中共情报组织、间谍组织、特务组织的创始人，是特务中的特务。而给这个创始人、给这个最大的特务做机要秘书的，那肯定也是相当相当厉害的一个特务。那到了40年代初的时候啊，周恩来就把这个吴伯介绍给叶剑英啊。叶剑英呢，他是个好色之徒，而这个吴伯长得并不算漂亮。那他为什么要接受他呢？因为他不敢不接受啊，他不知道啊是周恩来还是毛泽东安排这个吴伯到他身边来的，就是来监视他的，所以说他必须得接受，而且接受了。据说这前些年呢，他还对这个吴伯非常好，照顾得非常体贴周到。因为这个吴伯可能随时都会向周恩来、向毛泽东啊去汇报他的情况的嘛。那如果是那吴伯对他有意见，那可能影响到他的这个前途，影响到他身家性命呢、啊。所以叶剑英是非常会做人的。那到了后来几年之后，他已经彻底的得到了老毛、得到了这个周恩来的这种信任了。这个时候啊，他才敢跟吴伯离婚。那个时候他们已经有了一个孩子，就叫叶向真。那
他呢离婚之后对这个叶向真呢还是疼爱有加，所以后来叶向真呢有好几次啊这个遇到了险情，在文革的时期啊，那叶剑英也是啊出面啊保他的，所以叶向真后来呢跟这个叶剑英的感情也是非常之好，一直到后来四人帮这个被叶剑英给搞倒了啊，邓小平上台了，那叶剑英已经达到了权力巅峰了，那那个时候全中国除了邓小平之外应当是说没有人在他之上了，甚至邓小平都对他呀忌惮三分的，对他礼遇有加的，那个时候啊整个中国啊都是啊他说话算数的，这个时候他就对这个叶向真呢也做出了非常好的安排，那叶向真呢他本人呢并不是说愿意从政的，但是呢那个时候大家都没有多少钱呢，所以说你还必须得掌握一定的权力，所以他也是叶向真也是啊通过从事这个在间谍机构啊掌握一定的权力来捞钱的，因为间谍机构他都是有大量的经费的，而这些经费呢都是啊这个并不是说要通过各种这个手续啊啊，通过各种这个账簿的，所以说很多很多的权是可以自由支配的。那后来叶向真就成了这个孔子学院的实际的操办人之一，孔子学院在全世界啊到处都撒网，每年的经费是非常多的，而按照他们的这个机构的啊这个惯例啊，这种经费大概有 10% 到 15% 是由啊那个主管者是他被他扣留下来的，是作为他这个家族的这种收入的，所以那个孔子学院实际上是一个肥差，那叶向真一直作为这个孔子学院的这个实际的操盘者，那一直干到应当是2015年还是16年的时候，这还是17年的时候，最后才退下去。所以说啊，捞钱也是捞足了。再给大家说一说叶选宁这个人，他是叶剑英的这个二儿子，他的母亲呢叫曾宪植，这个人呢是曾国藩的这个家族的后人，名门之后。那叶选宁呢，他的官阶是不高的，只是啊最高的时候只是少将，但是官阶不高，影响力可是大得很啊！中共官场的所有的人都对他尊崇有加啊，他呢被称之为中共太子党的精神领袖。江泽民见到他都要尊称他为老板，习近平见到他都要尊称他为老板，为什么呢？那首先是因为叶家的这两代人呢，他们都有一个特点，就是在党内绝对不得罪人，如果是得罪了谁，他就一定会把那个人呢除掉。他在党内呢，过去这几十年得罪的人很少，那第一个是江青啊，被他除掉了，那么第二个呢华国锋那也被他拉下台，被他彻底的摁住了，所以在党内没有仇人，全部啊跟他是朋友。那么这两代人经营的这几十年在党内的这个布局很多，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是叶选宁这个人呢是博学多识，足智多谋，所以说那些太子党那些啊中共的高官他遇到了问题都要去向他请教，所以他的地位非常高，是整个中共的这些大家族的他们的军师。那么第三点呢，就是因为叶家两代人都控制着这个最重要的情报系统，军情系统，所以说任何掌握权力的人都对他们既敬又畏，那害怕，同时呢也很尊敬。那包括习近平，习近平上台之前呢就曾经去这个找叶选宁求助，叶选宁呢那个时候啊大家都知道他手上啊有3000伏兵，那是中共间谍中的这个王牌间谍，那是啊特别特别有能力的啊，是可以这个造王也可以啊把这个王拉下马的这么一个人，所以他那就答应这个支持习近平啊，反对薄熙来，所以习近平最后才能顺利上位。习近平上位之后呢，对他还是啊非常非常的尊重啊，非常非常的忌惮，是这么一个人。那么他呢，在前两年啊就死掉了，死掉之后，习近平还专门的啊亲自的去拜祭他了。去由国家的这个主席啊总书记去拜祭一个只有少将军衔的人，这是非常少见的。那么这个人呢，他的3000伏兵到底是什么人，这个是社会上传闻非常多，很多的人呢都认为这3000伏兵是叶选宁呢安排到那80-90年代的时候安排到海外去埋伏的，去在世界各地收集情报的。这个消息这个说法是完全不准确的，为什么呢？这3000人里面确实是有一部分派到了海外，但是这只是一少部分，
绝大部分的人是实际上是安排在国内，是安排在中共的党政军里面的。大家有一些啊这个错误的观念，认为这个间谍啊主要是针对于其他国家其他政权来进行呢、啊、这个、啊、收集情报活动的这样的一些人，大错特错。对于中共来说，他们最主要的敌人在哪里啊？不在国外。那他最主要的敌人甚至也不是中国的这个老百姓，他们最主要的敌人是在他们的内部，他们最需要防备的人是他们内部的敌人，在党政军体系里面的那些跟他们不一条心的人。所以作为中共的统治者，他最重要的间谍活动主要是在党政军体系之内的，他最好的间谍也是用来控制党政军的。所以这3000个这个伏兵呢、啊、主要是埋伏在中共的党政军体系之内的。而这3000伏兵都是过去啊在这个叶剑英啊在过去这几十年啊这个叶选宁啊在过去这几十年是他们培养起来的这么一批人。有了这些人呢、啊、他就能够在全国各地的这些高官里面呢，在他们的身边呢收集情报。所以这高官的一举一动他们都掌握的一清二楚，那你的所有的行踪所有的这些情况都被这个家族掌握了。大家想一想，这个家族不就是完全能够控制这些人了吗？那大家想一想，习近平上台的时候他要想整谁，那得到了这些情况之后，得到了叶选宁的支持之后，那么那些人不就是啊，是习近平的这个案板上的肉了吗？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叶家他就是通过这个办法来控制整个中国的官场。所以即使是他只是一个少将，小小的少将啊，跟这个宋祖英的这个级别是差不多的，但是他的对于党政军对于这个中共官场的控制能力那可以说是无以复加。那这3000伏兵呢在叶选宁这个死了之后到哪里去了呢？有人说啊，他是把这3000伏兵交给习近平了，这是不实的传闻。如果是他已经交给习近平了，那么习近平呢现在就绝对没有这么紧张了，他也不需要啊搞这种大规模的所谓的反腐。习近平现在早就登基称帝了，我告诉大家已经登基称帝了，那、啊、已经呢、啊、全面的所有的人都向他臣服了。但是现在没有，习近平对于军队是特别不相信的。现在的中国的军队他们呢是绝大多数时候是没有枪的啊，有枪的时候也是没有子弹的，只是在这个少部分的人在一个军事训练的场合，在这个演习的场合才有一部分人有实弹。所以说这个军队这么这种状态，习近平和军队之间这种啊绝对不互相信任的这种状态，就是因为他还没有掌握这3000伏兵。如果有了这3000伏兵，他只要把这些不忠于他的人彻底的清除掉，那么整个军队就是他的，党政系统更是如此。那么这3000伏兵到底到哪里去了呢？那有一种说法，那更有可能的，这3000伏兵当中的其中绝大多数已经被曾庆红所掌握了，被江泽民这个体系的人所掌握了。所以说他们这些人虽然没有这个正式的执政者的名分，但是因为掌握着这些伏兵，所以说很多很多中国官场的人还必须得听他们的。所以这就是啊现在中国官场的一个现状。那么现在这几年呢，这个叶家的声势那是急速的滑落，那叶向真失去了对孔子学院的这个控制权，这对海外的这个间谍体系的控制权，还有叶选宁啊和叶选平两个人都死掉了。那虽然他们呢在广东地区，在这个港澳台地区的整个的体系那还在运作，但是呢因为群龙无首了，所以说啊这个现在运作的不像以前那么顺利了。那么这一次向心啊又出了大事啊，又这个叛逃海外了，所以整个叶家现在啊在中共体制内这是一落千丈。那么现在他们呢最好的出路就是啊直接走到海外，直接啊完成
这个沉船计划，这是他们最好的一个出路。那对于很多很多的中共体制内的那一些啊中下层官员来讲，他们呢也是应当走这条路。很多人还没有意识到他们所处的危险的境地，还以为啊中共可以啊这个啊千秋万代，还在为中共卖命，还在为中共做一些坏事，这是啊极其愚蠢的。你想想叶家那是什么样的家族啊，现在这个家族都已经呢开始弃船逃跑了。那普通的那些啊中共中下层的那些官僚，如果意识不到认识不到现在的这个危险的处境，还在帮中共作恶，那么最后得到清算，当最后船沉的时候，最先死的就是这一批人。所以说呢，这批人我是希望他们呢大家赶紧赶紧回头是岸，赶紧赶紧呢把自己和中共做一个切割，为自己找一条后路。过去这几年呢，这个叶家的身世真是一落千丈啊！首先是叶显林、叶显平相继去世，那后来是叶向真失去对孔子学院的控制权，那现在又有了向心叛逃台湾啊，这样的举动啊，这就是说明呢，中共现在的这些大家族啊，他们呢都在衰落。随着习近平权力的崛起，其他的家族都要衰落，而现在呢，叶家是作为中共党内的体制内的最有权势，同时也是啊最有谋略的这么一个家族，现在已经感觉到啊时机不等人，赶快弃船逃跑。啊，叶向心这一次啊到台湾就是弃船逃跑的这么一个动作，那就是说明呢这个体制现在基本上已经不行了，已经很快就要发生巨变了。那现在其他的这些红色大家族，他们已经做好了准备了啊，已经做好了弃船的准备，只是现在还没有跳船而已。那么我相信非常快将有不同的这些大家族的成员啊相继跳船到西方去，赢得西方的这种啊好感，去得到西方的这种庇护，那这是很快就会发生的。现在啊最可怜的就是中共体制内的一些中下层那些啊鹰犬爪牙，现在啊他们不知道这艘船呢要沉了，因为这些人他没有学识啊，他的眼光啊这个很短啊，他看不到未来啊，在这种情况下他们呢就是闭着眼睛盲目的干坏事，那么最后这个船沉的时候最先淹死的就是他们。人民起来，西方世界啊对他进行围堵进行围攻的时候，那么最先被扫除掉的最先被清算的就是这样的一批人。那些大家族的人他们都已经安排好后路了，那甚至是现在已经开始弃船了，这一批中等的这个底层的这些鹰犬爪牙居然还在做坏事，你说这批人呢真是到底蠢到什么样的程度。包括香港的这些黑警，他们过去也是在叶家的这种指挥下的，那现在呀叶家不在了，这批人呢居然完全听命于这个习近平，这批人帮他们呢做坏事，这些人呢今后能得到好下场吗？所以说我是希望大家呀把这样的信息啊传递给这些人，让他们知道共产党绝对不会是千秋万代的，他们甚至是再维持几年都很困难，那今后这几年之内一定会发生巨变的。那现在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个巨变的苗头了，中共的最高级的间谍，中共间谍家族的啊最大的这种啊间谍头子，现在啊都已经弃船逃跑了。你们这些小虾米还有什么好折腾的，赶紧赶紧为自己找好后路，大家准备做鸟兽散，这才是最佳的出路。好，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收看，下次再见。